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虎扑奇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》，这是我们1668期的节目。我们今天的话呢，在节目开始之前呢，我先跟大家补充一下，先前介绍这款 SS102 的时候呢，里面的这一块白色的部件的话呢，我忘了把它翻下去。翻下去之后的话呢，其实它多了一个，白色的 C 型扣，可以跟蓝色的凸扣住啊，这样一来对玩具的结构呢，会做一个更好的改善啊。这一点的话呢，当时我日常漏变啊，我怕大家以为看到盗版的节目啊，所以我故意弄错了啊。谢谢大家提醒啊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款是变形金刚第7集啊，不是工作室系列啊，是Rise of the Beasts 的一个产线幻影。那这个幻影的话呢，其实评价是比较差的啊。首先的话，光是合会，这个合会本身跟电影里头就有一定程度上的一个差别啊，根本就不像吧，玩具就更加的不像了啊。玩具本身跟这个合会有点像，但是跟电影里头就有很大的一个差别。那我顺便再提一下好了，这个证明一件事情啊，其实。大家追根究底啊，变形金刚的动画或者是电影来讲，它都是为了卖玩具而服务的了啊。我们也不能排除说是不是这个玩具已经先做出来了，之后才去做电影啊。那，我倒是看了一个，因为第7集的评价它还是比较2极了啊。那我倒觉得有一位朋友的话呢讲得很好，他说追根究底啊，变形金刚的玩具不对，电影也是一个为玩具服务的超大型、超长、超豪华的广告了啊。如果你把它当一部广告，你会不会觉得这真是一部豪华到不行的广告呢？对不对？所以咯，大家如果抱着这个心态的话呢，就会觉得哎，这个广告片挺好的嘛啊。那这个做的很不怎么的幻影，其实它的这个值得下个总结吧。这个家伙如果不叫幻影，给它取了另外一个名字的话呢，可能大家对它的抱怨也不会那么多。认真来说，这个人物呢其实并没有什么偷胶哦。如果你这样子看的话，其实造型来讲都很饱满的。内部这个地方，这个应该都还在能够容忍的范围了啊，顶多就是一个背包非常的巨大，它整个车壳、引擎盖全部折叠收在上面了啊。再来就是不像幻影，但是硬胶的幻影。除了这两个之外吧，其实我倒觉得它没有什么很大的缺点了啊。面雕有点糊，根本认不出来它是谁啊。手臂可动360度的转动没有问题，上下有一个变形需要有一个搓动的。那这个轮胎的话，前后的位置大家可以照自己的喜欢去做一个调整啊。那拳头的话不能转动，只能够往内折，附带一把枪，应该说手炮吧。手炮的话呢是一个非常作弊的，你可以打开啊，然后这个两手是可以互换都可以的，腰身可以转动，那脚前后左右踢都没有问题啊。膝盖的话呢有一个虚位的一个现象啊，各位知道一下就行了。那么呢脚踝没有接地啊，这可能是近期玩具呢少数没有脚踝接地的一款了。那整体来说的话呢，就是 OK， 那么一句话，你完全不知道它到底哪里像幻影。那我们来示范一下它的变形好了啊。变形的第一个步骤呢，先把腰部旋转180度啊，然后的话呢，我们把这块部件往后推，这里有一个锁扣，把它给解开翻出去。翻出去之后呢，直接把它整个往上折上去，折上去之后呢，后面这一片把它顺势的拆下来，到这边有一个卡扣扣上去，这里有一个卡扣扣上去啊。那么呢背包可以先把它给背包先解开好了啊，背包先解开，整个解开先把它翻出去好了啊，这样打开整个的都先翻到前面去。那这里提一下，这个可以往外面再多掰一个角度啊，是可以的。好，那我们这个腿就到这里了啊，到这边等一下准备盖起来，手先往前放，这样看得比较清楚。来，这一次我们也是一样，这一片先往下放，这里有一个锁扣，打开到这里，然后呢顺势的往上叠上去，再往下面翻下来，然后到这边扣上，后面有一个车尾扣上，好，然后呢两侧就可以做一个合并了，到这边。那么手的变形也是比较简单的、哦、首先的话呢把这个转到同一个方向嘛，然后这个顺势过来到这里有一个凸跟凹的一个结合扣上去，然后呢这里有一个缺口嘛，把它手臂给推进来，然后拳头把它给收进去。另外一侧也是一样的啊，先转到同一侧，推过来到这边，哎，扣上，拳头给翻下来，这里推进来这边，好啦，已经差不多骨架整个都出来了嘛，对不对？最后就是剩下这个车壳了，车壳就是利用这一根脊髓骨啊，顺势的往后面整个推下去，那整个推到后面啊，我们就开始进行一个结合了，只要就是把这个地方给绕过去啊，这样扣下来就行了。扣下来之后啊，这里稍微利用一点塑胶韧性吧，这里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凸啊，要把它给扣到这个前面的这个里头去啊，到这边，好，把它给扣下去。另外一侧也是一样的啊，这个到这边好了，最后就是
前面这里两个秃哥呢，我已经不小心就是把它划进去了啊，因为我太熟练了，一个不小心他连哀嚎都来不及，我就把它扣进去了啊。最后就是严丝合缝的扣一下啊，车型好看，对不对？滚动性也很好啊，是没有什么问题。这个虽然没有铆钉，但是我觉得滚动性还是可以，越推越不可以。好好好好好。那它的这个裂缝啊，这一代的话呢，就是可能自己要再去做一点点的小调整，我相信是可以调到很好了，现在是可以调到很好。那它还有附带的一个武器，武器的话就是啊，在这个地方后面这里把它给扣上去，这是它唯一的收纳方式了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它的透明部件真的是挺好看，配色啊也很舒服。那认真来说，它的车型其实是相当的，这个拿掉就相当的不错了啊。底盘看一下啊，还是那么一句话，如果它不叫幻影的话，其实它是一款真的还蛮好玩的，应该是说一定也是有一定水准的变形金刚玩具了啊。以现在的 Deluxe 来说的话，它还是合格的啊，只是取错名字罢了啊，取错名字罢了啊。啊，明明身高就是不到1.6米，你还要叫做高大强啊，大概是这个意思吧啊。那就利用这一集的话呢，给各位做这么样的一个分享。那 SS 的话应该也是会再推出这个幻影啊，那我们可以到时候再期待。那么今天就跟各位讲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